被萧策当作妖后打入冷宫的第8年，他带着新立的皇后来找我。谢淑兰怀里抱着一个和萧策神似的孩子，扑通跪下，听闻猫妖有9条命，我求求你救救我的孩子。那男童面无人色，只剩一口气。我掐指一算，他阳寿已至，魂火将息，就算是扁鹊在世，也无力回天。萧策却拿着斩妖的清明剑指着我，当初孤留你一命，是念在旧情。阿雪，你是妖，本就应该驱逐，孤留你8年，已经是最大的仁慈。给你3天时间，你若救活太子，孤还能留你一命；若你执意见死不救，那孤只能请国师做法，让你永世不入轮回。我扯了扯嘴角，算算时间，我在人间历劫的时限也快到了。谢淑兰闻言，把太子萧慎放在我面前，下跪时眼神决绝，本宫给你磕头了。他将头在地上磕得砰砰作响，额头上撞出刺眼的青紫。我明白你记恨我，现在我来赎罪了，只求你救救我儿。萧策眼中不忍，淑兰可是孤的皇后，她给你道歉，已放下面子做到如此地步，你为何不肯原谅她？原谅？当初他为夺我后位，贪污我是能带来灾祸的猫妖，我被押入法阵，承受了7期49天火刑，灵力尽散，又被铁链锁住，关在冷宫整整8年。如今他仅仅是磕几个头，就想让往事一笔勾销。我冷笑，生死有命，我如今法力散尽，无能为力。萧策皱了眉，孤废了你的后位，你是不是还在生孤的气？只要你肯就事儿，孤可以立你为侧妃。谢淑兰一怔，刚要磕下的头顿住了，她泪眼婆娑地望着萧策，皇上不可，您忘了吗？8年前他夜夜入我梦中，害得我大病一场，社稷为重，若是放他出来为祸百姓，那臣妾宁愿不就事儿。他捂着心口，哭得快要背过气去。我死死地盯着谢淑兰，当年他为了逼我在萧策面前现出真身，不惜找刺客刺杀萧策，我中了他的计。自那以后，他总说梦见我吸食他的精气。萧策痛心疾首，无妨，孤会让国师剥去他的妖核，让他此生再也无法修炼。他点头，像是很满意这个做法。阿雪，如此一来，你也不用再怨恨孤了。我浑身发抖，剥妖核与凡人的抽筋剥骨有何异？他的手段还是像当年一样狠辣。我颤着声音开口，萧策，我对你早已死心，你们走吧，我不会救他。萧策上前挽我的手，声音迫切，却没注意到谢淑兰眼中极恨。阿雪，你骗不了我，没有人比我更了解你。我愤怒地甩开，别碰我。萧策眼中有一抹失落转瞬而逝，却还是被谢淑兰眼尖地捕捉到了。他眼珠一转，猛地就朝柱子上撞去。儿啊，为娘对不起你，如果能以命换命，我宁愿死的是我。淑兰，萧策瞳孔猛地一缩，他扑上去拦截，可是晚了，谢淑兰早已撞破头晕了过去。萧策心疼地抱住她，狭长的凤眼中闪过一丝冷厉，我真傻，竟然还对你抱有幻想。果然，妖就是妖，没有心也体会不了凡人常情。阿雪，你好狠！我冷笑着，抚上平坦的小腹，我狠心，你还记得吗？8年前，这里也有过一个小生命，你将他从我身边夺走的时候，可有想过自己狠心？午夜梦回的时候，你会后悔没留下这个未经世事的小妖吗？当年我腹中灵胎已具备7魂6魄，马上就能长出肉身，是萧策亲手用清明剑捅穿了我的肚子。我眼睁睁地看着那个未成型的灵胎魂飞魄散，却无法挽救。萧策死寂的眸子突然起了波澜，休要再提那孽障。看着他用愤怒遮掩恐慌的样子，我心里又恨又痛。人妖不两立，孤身为一国之君，自然要肩负起守护疆土的责任，难不成要让孤留着那个孽种跟你一样出来祸国殃民吗？谢淑兰回去就病倒了，宫里人传是猫妖附体，整日卧床不起，尽说胡话。萧策带着国师找到我，你对淑兰做了什么？我摇了摇头。国师将一碗鸡血泼在我身上，啊，像是有烙铁烫时，我痛得满地打滚。孽障，还敢嘴硬！陛下，这9命猫妖实在是狡猾，关在冷宫这8年，他竟然修得更厉害了。若是不除，日后恐成祸患。萧策皱眉，若是除了他，太子的性命不保。国师坚狞一笑，陛下放心，臣自有妙计。当务之急是先逐去皇后娘娘身上的邪祟。他猛地拽了一下我脖子上的锁链，上面的小刺扎入我的皮肤。孽畜，跟我走！萧策冷眼站在一旁，荒谬，实在是荒谬。我吃痛地看着他，你真的相信是我做的吗？萧策闭了闭眼，眼神决绝。我也不想这么折磨你，因为你是妖。国师咬着牙，蓄力将鞭子抽在我身上。快走！他将符咒贴在我身上，每走一步都灼如油煎。路过的工人窃窃私语，他就是关在冷宫里，害得皇后娘娘中邪的猫妖，好可怕啊！他什么时候能死？我可不想每次经过冷宫都提心吊胆的。别怕，他马上就要死了，这种祸害皇上一定会除掉的。讥笑声、咒骂声源源不断传入我的耳朵，我沉默地低着头，拖着麻木的双腿，承受着国师的一次又一次鞭打。突然想起几十年前，河伯发怒，上京发了大水，彼时我刚因为和瘟神一战元气大伤，便只身与河伯大战999个回合，耗费了500年修为将他封印。国师立马命徒弟用缚妖绳将我捆住。这猫妖魔性大发了，快去请皇后娘娘！皇后来了！国师将手中的鞭子递给他。萧策皱眉不解，国师，这是？国师恭维的笑笑，这猫妖缠着娘娘的魂魄不走，
需要娘娘亲自鞭打他的肉身，才能把娘娘身上的邪物驱走。萧策点了头，只要舒兰别再被他吓到就好。谢舒兰拿着沾满鸡血的鞭子走到我面前，下一秒毫不犹豫地抽在我身上。她咬牙切齿，宛然没了那副母仪天下的端庄。孽畜！以后还敢不敢在后宫作乱？每抽一下，我的七魂六魄都在颤抖。我痛得想抽离，国师却早有准备似的，将符咒贴在我的额头。陛下，这是为了尽早引附在娘娘身上的邪物出来。萧策一动不动地看着我，只是点头。我努力仰起脸，谢舒兰，想弄死我，这才是你的目的吧？谢舒兰脸上浮现出一抹痛快的笑意，她的绣花鞋踩在我的脸上，不疼却屈辱。她凑近我，压低声音，你这个妖精，在冷宫里关了那么多年，还敢勾引皇上，我要你生不如死！我喘着粗气，一字一句道：我会让你们后悔的，我不是妖，我是……谢舒兰咬了咬牙，更重地将鞭子打在我身上，我吐出一口黑血来，彻底没了力气。国师谄媚地凑到萧策面前，指着地上的血，陛下请看，这便是猫妖的邪气，只要娘娘再多鞭几次，将邪气全部吐出，娘娘身上的邪物便可驱走了。我如今灵力散尽，与凡人无异，连一个符咒都破不了，魂魄被锁在肉身里，只能强忍着谢舒兰的每一次鞭打，直到我浑身被打得皮开肉绽，血肉模糊。萧策终于开了口，这么打下去，他会不会死？姑只是担心他死了，姑的孩子也就不回来。陛下放心，九命猫妖很难杀。国师抽出一把桃木剑，朝着我丹田处狠狠刺了下去。啊！我惨叫着变回了原形。谢舒兰抓着我的脖子拎起来，重重地摔进笼子里。不知昏迷了多久，伤口处传来阵阵刺痛，我的意识渐渐恢复。姑也想信你，只是你的身份太特殊。萧策在偷偷给我上药，当年姑把你从雪地里捡回来的时候，也是这样给你上药。那时我身受重伤，幼年的萧策捡到了我，将我带进宫。我为了报他的救命之恩，留在他身边。他无父无母，小小年纪就成了傀儡皇帝。我见他孤独，时常化成小宫女的模样和他玩。你陪了姑这么多年，姑知道你是个好妖，可身为皇帝也有不得已。等你救活了姑的儿子，就放你自由。夜里我做了个梦，大臣正向萧策禀报，臣近日夜观星象，见妖星冲犯紫薇，其光赤红带尾，主刑克，大灾。这废后不能再留了。朝廷上的100余名大臣齐齐下跪。陛下，如今京城内外流言汹汹，皆言宫中有猫妖作祟，方致天灾不断，太子危殆，请陛下为天下苍生速作决断，诛妖以安人心。萧策拧着眉，似乎很纠结。谢舒兰突然从幕帘后冲出来跪下，痛哭流涕。陛下，太子已昏迷半月，一定是因为这妖孽，若是再放任下去，我儿就要没命了。萧策默了默，下定了决心，宣国师即日起诛杀废后。我一个机灵从噩梦中醒来，萧策冷着脸站在祭台下，身后围着国师的徒众，正盘腿坐地念经。我想动，却发现双手都被锁链吊了起来，下体已没有了知觉。谢舒兰见我醒了，给国师使了个眼色，国师立马念了几句咒语。我头痛欲裂，萧策，你若是想弄死我，就给我个痛快。谢舒兰立马上前给了我2个耳光，大胆妖孽，死到临头还敢顶撞陛下。萧策上前将他拉走，这猫妖实在太厉害，你别近他的身，莫要再伤了你。阿雪，姑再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就不救太子，若是能，兴许你还有活命的机会。我咽下嘴里的腥甜，嘲讽道，我扪心自问，没有伤害过一只生灵，只因他的一句污蔑，你就将我真身打伤，害死我的孩子。如今你们竟然还有脸来求我救一个该死之人，做梦！谢舒兰气急了，捶着萧策的胸口，哭得令人心碎。陛下，你听清楚了吗？他说太子该死，他本就是不祥之物，太子的病一定跟他脱不了关系。萧策眸子暗了下来，国师，你不是说有办法治好太子？国师和谢舒兰对视一眼，眼中闪过一抹狡黠，斩他一尾炼作丹药，可消百病，令死人复生。只是丢的这一尾，就像丢了一魄，这妖精集不齐魂魄，便永世不得超生。萧策连眼睛都没眨，立刻行刑。天雷将至，狂风大作，妖孽法力高强，需速速处决。国师将我拖进法阵，当年烈火焚身的记忆犹在，恐惧瞬间席卷全身，密密麻麻的诵咒声传进我的耳朵，颅内仿佛有千百只蚂蚁啃噬，奇痒难耐，冷热交织。我捂着耳朵嘶吼，你们当真的以为今日迫害的是一只寻常妖怪吗？我今日所流之血，他日必以此地山河为偿。谢舒兰大叫起来，孽畜，死到临头还敢如此张狂！国师还不快做法，莫要冲撞了陛下！国师手持桃木剑，从我的头顶直贯而下，牢牢地将我钉在地上。木剑捅穿了我的喉，我再也说不出一句话。陛下放心，这妖孽已经开不了口了。一时间，大火沿着法阵燃烧起来，这火是太阴真火，烧的不是肉体，是我的灵体，像无数条细长而贪婪的毒蛇，顺着我的毛孔、七窍钻入体内，开始焚烧我的灵脉。先是极热，转而又变为极寒。我恍惚地看着外面那个背手而立的身影，越来越模糊，眼前开始走马灯。带上这个，别人就知道你是我养的了。幼年的萧策手里拿着一个穿着铃铛的红绳，系在我的脖子上。白猫在外面流浪，最容易受欺负了。以后你跟着我，我保证让你吃好喝好，再也不用挨饿受怕。画面一转，萧策一个人坐在石阶上哭，我化成小女孩的样子，
走过去安慰他。越来越多的回忆涌上来。阿雪，叔父要给我立后，可是我不喜欢那些大臣的女儿，这辈子非你不娶。最后眼前黑了下来，只剩萧策冷得让人害怕的脸。滚，妖怪，别碰我！烧尽最后一丝灵力后，回光返照，我的灵体显现了出来。好大一只猫妖，9条尾巴的猫妖，是大凶。陛下，是时候了。陛下真龙天子，体质纯阳，猫尾需您亲自来斩。迷迷糊糊间，我的眼前出现一角玄色衣袍。阿雪，不要怪我，要怪就怪你是妖。剑光一闪，剧痛从下体袭来，顺着脊柱一路蔓延到天灵盖，尾巴连着魂骨，硬生生的从我的体内抽了出来。我用最后的力气发出一丝气声，我会让你们生不如死。我本是蓬莱仙山的猫灵，犯了错，被师父遣到人间，因这一方连年天灾，师父便让我镇压这里的邪祟。原来我镇守这方土地这么多年，在凡人眼里，我不过是个该死的妖怪。九重天上，雷云骤聚，一道雷霆撕裂苍穹，直劈而下。下一秒，我在众人眼下彻底消失。师妹，你受苦了。一滴热泪滴在我的脸上，我缓缓睁开眼，好像睡了很久。行云正红着眼，豆大的眼珠断了线似的滚落。师兄，你哭什么？我想给他擦眼泪，一抬手，浑身痛得受不了，这才发现我浑身是伤。月儿，你总算醒了。我在素尘镜里都看见了，那些该死的凡夫俗子，他们迫害你，为了一己之私，竟断去你的一尾。我回头看了看，果真只剩8条尾巴，我要他们血债血偿。行云眼里是压不住的怒意。我疑惑，你到底在说什么？行云一愣，你刚从凡间历劫回来，不记得了吗？我努力回想，我想起来了，刚刚我不小心打碎了师傅的玉壶，然后师傅就说让我去看守什么地方。行云无奈扶额，傻丫头，你真的全忘了？也好，免得你想起来伤心难受。只是你断的这一尾，必须找他们要回来，跟我去找师傅。他拉起我就走，我惶恐地甩开他的手，我不去了。师傅还为玉壶那个事生我的气吧，免得挨吵。行云大笑起来，摸了摸我的头，你还是不懂师傅的良苦用心啊。师傅嘴上说让你受罚，实际上是给你飞升的机会。如今你归来，已经是绵月上神了。你在凡间守了10万年，师傅早将那玉壶忘在脑后了。我激动地跳起来，搂住他的脖子，全然没注意行云眼中一闪而过的错愕。那我现在跟师兄一样，都位列仙班了。行云比我大200万岁，师傅说他是有慧根的狐狸，小年纪他就已经历劫归来，成为上神了。那时候我还不能化人形。对，绵月上神。他慌忙转身往前走，我这才发现他的耳根已经红透了。师傅正在大殿里午睡，我蹑手蹑脚地走到他身边，揪了一下他的长眉。回来了。我连忙收手。行云忍不住轻咳了2声，徒儿历劫回来，特来拜见师傅。师傅只扫了我一眼，眼眶里便蓄满泪，又迅速消散，但还是被我敏锐地捕捉到了。师傅，你哭了。师傅笑起来，摸了摸我的头，孩子，苦了你了。不苦不苦，你看我还能蹦能跳呢。师傅莞尔，好，月儿也长大了，以后你们师兄妹就是我的左膀右臂了。师傅为我疗了伤，又安排我睡下。我卧在榻上，翻来覆去都睡不着，心里好像空了一块似的。特别是师傅和行云提起凡间这2个字的时候，他们2个总是莫名其妙地低落起来，我胸口也顿顿的疼。无意中，我听见2人在屏风外谈话，这群该死的家伙，多亏了月儿，才让他们得以平安生活，他们恩将仇报。行云的声音带着明显的怒意，从我记事起，从未见过他动怒。云儿，稍安勿躁，月儿在凡间所受的一切，都是他情节的一环。那月儿的尾巴呢？长出1条尾巴，他要修100万年。师傅叹了口气，丢了尾巴虽然可惜，但那尾巴承载着他凡间的记忆，若是拿回来，岂不让他伤心？你对他的心思，为师也看在眼里，你也不忍看他以后郁郁寡欢。之后便是长久的沉默。直觉告诉我，那里一定藏着秘密。自那日起，萧策被当作神龙下世，可除掉猫妖后，情况并没有好转，天灾不断，异象丛生。先是西北大旱，寸草不生，后是江南瘟疫，流民四窜，民间都传要变天了。更糟的是，太子醒来之后，从未开口说过一句话，终日像一尊雕像，坐在窗前。萧策愁眉不展，双鬓都发了白。1日，青天剑来报，陛下，臣查阅了史料，上京为至阴之地，亦有妖魔作祟。传说此地有一灵兽镇守，若是灵兽离开，便会灾祸不断。此兽通体雪白，形似猫，9尾。萧策的传国玉玺应声落地，摔了个粉碎。青天剑被吓得伏在地上。你的意思是，废后不是妖，是灵兽？萧策的声音带着威压。臣只是猜测，先前国师做法耗了那猫妖的灵气，异象出现，因为那猫妖灵气不足，也压不住邪祟了。萧策红了眼睛，不可能，若他不是妖怪，那国师的法术怎会对他有用？他翻遍了皇室的所有古籍，甚至历朝野史，所有证据都指向9尾猫。他找来国师，
一脚将他踹翻在地。姑再给你一次机会，废后真的是妖吗？国师连连点头。陛下当日也看见他的灵体了，是一只九尾猫妖。萧策又问，你做的法事只对妖有用吗？国师捂着头，臣不知，臣的法术都是师傅教的，臣生平只除过一次妖，就是这只猫妖。臣的师傅这辈子都没见过妖。萧策闭了闭眼，攥紧了拳头。那你以后除妖的机会可多了。谢淑兰又哭哭啼啼的来见他，陛下，您想想办法吧，事儿他不吃不喝，这样下去可如何是好？先前萧策还会哄他，可他3天一哭2天一闹的，萧策早就烦了，就知道哭。当初不是你执意求我用阿雪的命救事儿的吗？谢淑兰一怔，将怒火转向国师，你这个骗子，给我拖出去，打50板子。殿外响起板子砸肉的闷声。陛下，皇后娘娘，饶命啊！当初臣也是依娘娘的命令，不论如何都要除掉猫妖。娘娘，您不能对臣落井下石啊！萧策的眼神陡然凌厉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国师连滚带爬地跪到萧策脚下，臣罪该万死，猫妖害不害人，臣并不知。8年前，臣说他邪气重，将来会涂炭生灵，都是皇后娘娘逼着臣这么说的。谢淑兰一巴掌将国师打翻在地，休要胡诌！他泪眼婆娑地跪下，陛下，切莫听他的鬼话，当年臣妾夜夜噩梦，您是知道的。这个国师原来不过是个招摇撞骗的叫花子，现在都骗到陛下头上了，事儿也深受他害。萧策听着二人争执，按了按眉心。国师在地上把头磕得砰砰作响，不像是假的。陛下，臣若有虚言，就天打雷劈，不得好死。皇后娘娘为民除害是假，不想让废后与他争宠是真啊！皇后拔下头上的簪子，朝国师的喉咙刺去。萧策眼疾手快地挡在身前，他只感到一股热流顺着腹部流下。皇上遇刺了，护驾！谢淑兰因为刺杀皇帝被关进了冷宫。萧策听国师讲完了事情的来龙去脉，原来当年是他找人刺杀他，为的就是让阿雪在他面前现出原形，后又装病，把阿雪送入冷宫。8年后再见，谢淑兰容貌已衰，阿雪容颜依旧，他心生嫉恨，害怕两人旧情复燃，这才演了一出需要让谢淑兰亲自抽打猫妖的戏码，为的就是出气。姑念在你为皇室孕育子嗣的份上，饶你不死，但你此生都不得踏出冷宫半步。萧策从怀里掏出一个铃铛，这是阿雪以前带过的，她年少时愚钝，不知道一直守在她身边的小宫女就是她养的猫，只是偶尔会感叹缘分奇妙。她的猫叫阿雪，女孩的名字也叫阿雪，手腕上戴着的铃铛和她养的猫一模一样。后来他们相爱了，他为了立她为后，与叔父和众大臣起了矛盾，不惜以死相挟。再后来，他被废后位，被他打入冷宫时眼神决绝。萧策不敢再继续回忆下去，如果阿雪真是庇佑此地的神明，那他犯下的业障轮回几世都数不清，如今只能从萧慎身上解开此谜。萧慎终日坐在同一个窗前，望着同一个地方，连眼睛都不眨一下，吓得没有一个工人敢照顾他，请了多少和尚道士来看，都毫无用处。萧策便只身去茅山请教道长，道长给了他一道符，说是能通来路指归路，他不懂什么意思，还是将符塞进怀里，又问道长，您可曾听说过这一带有镇守邪祟的灵兽？道长捋着胡子笑道，老道怎么也想不通，上京阴阳失序，灵气枯竭，几百年来却从未有过天灾，如此看来大抵是有神明庇佑。他话锋一转，只是近日天象大变，想必是人们触怒了神灵。萧策的脸色越来越差，老道又跟他打趣，我不过是个疯疯癫癫的道士，胡言乱语一通，年轻人莫往心里去。萧策又问，您见过九尾猫妖吗？道长清亮的眸子盯着他，啧，你是说九尾猫灵吧？它乃是上古神兽，老道不过一个半仙，若真能看上一眼，也算不虚此生了。据说这九尾猫灵有九魂九魄，超脱3界之外，魂魄与本体之间有着斩不断的因果牵系，即使神魂被打散，依旧会互相寻觅，可谓不死不灭。萧策浑浑噩噩地回到皇宫，他一直在思考道长口中的通来路指归路，想起丹药是阿雪的一为所化，便将那符贴在萧慎的背后。萧慎竟然站起来走路了，只是他依旧不说话，总是朝着一个方向走，吓得工人们以为皇宫闹鬼了。萧策决定亲自跟着萧慎，看看他到底要去哪。走到半路，萧策突然发现这条路是通往祭坛的，他不寒而栗。在萧策惊恐的注视下，他一步步踏上祭坛，站在了当天处死阿雪的那个法阵里，一动不动地望着天空。萧策忽然想起国师说过的一句话，丢的这一尾就像丢了一魄。那时他根本未去深想话中深意，只当是玄虚妄谈。他抱头痛哭，原来九尾灵猫的每一条尾巴都代表着一魄，他斩下的是阿雪的一魄。养好伤后，我从蓬莱仙山偷偷溜了出来，行云给我下了死命令，不准我一个人到凡间，但我心里总像有什么感应似的。来到一个叫上京的地方，
这里的感应尤为强烈。只是这个地方很荒凉，到处都是病死的人。走着走着，前面突然传来人群的嘈杂声，我循声跟去，稍死腰后腰道，远远的有一群人正围着2个架子怒骂，架子上有2个人，一个是穿着华服，另一个穿着道袍，底下的人正奋力往他们身上砸东西。不远处的墙脚下站着几个人，穿着打扮应该是富贵人家。看见为首的那个玄袍男子时，我的心突然痛了一下，直觉告诉我，我该离他远点。我绕到人群的另一边，试探2个人的气息，很奇怪，并没有妖气。可是这些人为什么要叫他们妖后妖道呢？有人点燃了下面的柴火，火很快烧起来，眼见要烧到那2人，我飞上去将2人救了下来。多谢女鬼啊！那女人惊恐地尖叫起来，匍匐在地。是我对不起你，我知错了，别索我的命。那男人也被吓尿了裤子，我不是故意要除掉你的，是受他指使的。玄袍男子赶了过来，怎么回事？请问这位姑娘是？我回过头对上视线时，她的眼睛里惶惑、惊喜、悔恨、愧疚，复杂难懂。她虽然还年轻，却已两鬓斑白。阿雪，我以为你魂飞魄散了，你走了以后，我用了很多办法，想把你的魂魄找回来，甚至走火入魔。今天我终于见到你了。她哭得泣不成声。什么阿雪？我警惕地看着她，她微微有些失落。阿雪，你不记得我了吗？我是萧策啊。萧策，心口隐隐作痛，我后退了2步。我该认识你吗？他迫切地上前，想抓住我，眼中却突然浮现一抹惊恐。他身后的士兵也拔剑挡在他面前。正当我疑惑时，后背撞上一个人。我回头，行云正满眼杀意地看着这群人。月儿，我说过不让你独自来凡间，你怎么不听？我挠了挠头，对不起师兄，我总感觉好像有什么东西落在这儿了。萧策哑然失笑，从人群里推出一个约莫8、9岁的男童。你找的是他吧？那女人疯了似的冲上前，咬萧策的手。这是我儿子，把我的儿子还给我，谁都不准碰我儿子。萧策手一扬，士兵将他带了下去。那男童看见我，晦暗的眼珠里竟蹦出一抹光，直直地朝我走来。我不解地望着行云，行云叹了口气，他们为了救这个男孩，断了你一尾，你在人间的记忆也消失了，决定权在你。若是你想拿回来，先做好心理准备。我想了想，还是将那一尾收了回来。脑海里猛地浮现出这10万年来所有的记忆，我头痛欲裂。行云红着眼抱住我，我不想让你回忆这10万年来的一切，又不能干涉你的选择。清醒后，心口是千百倍的剧痛，这里的一草一木无一不再提醒着我往日所受的折磨。萧顺没了魂力支持，彻底倒了下去。谢淑兰又冲上来，不许杀我的儿子，你这个妖精，我要你偿命。他拿着匕首向我刺来，却被行云一掌拍了回去，5脏6腑俱碎，当场暴毙。我拉住行云的衣衫，师兄，我们该回去了。萧策带着哭腔大喊，阿雪，我对不起你。我只侧了侧脸，没有回头。我不是什么阿雪，我是绵月上神。回去后，萧策便搜罗来各地的仙界奇书，整日窝在房中学习，渴望能找到关于绵月上神的记载。经过几天几夜呕心沥血的苦读，他终于找到了。蓬莱仙山有灵兽，通体雪白，形似猫，九尾，枕月而眠，所以唤绵月。蓬莱仙山，他记住了这个名字，又只身前往茅山找道长。道长，敢问蓬莱仙山怎么去？道长捋了捋胡子，那里不是凡人能去的地方。萧策跪了下来，道长，求求你指点一下我吧。什么江山社稷，我都不要了，我只想见他一面。道长笑了笑，还记得我给你的那张符吗？凡人肉身太重，去不了那缥缈仙境。萧策回去后想了半日，终于明白道长说的。他将符咒攥在手里，拔出剑，毫不犹豫地抹了脖子。行云说，自打那日拿回尾巴，我就变了，不再是以前那个没心没肺会捉弄人的小猫了。我安静地靠在他的肩头。师兄，在人间的这10万年，我经历了这么多，总归要缓一缓。他像以前那样用手指弹了弹我的额头。你看看你，说话都变正经了。两人打去间，外面小童来报，有孤魂野鬼闯了进来。出门看时，竟是萧策。阿雪，我终于见到你了。我惊愕地看着他，你怎么找到这儿的？他悲凉一笑，我瞬间明白所有，我是自愿来的，就当是我一命还一命，给你报仇了。阿雪，你说的没错，迫害你的人都没有善终。行云将我挡在身后，眼里起了杀意，真是小鬼难缠，竟然追到这儿来了。有我在，不会让你靠近月儿半步。说话间，他手里燃起一团红莲业火。我只是想见阿雪最后一面。我皱了皱眉，不要再叫我阿雪了，我不想听到这个名字。他像是被我的话噎住了。我知道你恨我，我不求你原谅，是我负了你，我只求你今后能平安顺遂。我淡声道，凡尘往事不必再提，那只是我飞升上神臂经的劫，你也不用在意。他苦涩地笑了笑，
神魂开始消散，凡人的魂魄无法在仙境存续多久。阿雪，永别了，能在死之前见你最后一面，我的夙愿也了。它变得透明，慢慢消失不见。又难过了。行云俯身盯着我的脸，我揉了揉眼，没有。他又伸手弹了一下我的额头，怎么，仙山也有沙子啊？我被逗笑了，嗔怪的朝他捶了一下。走吧，月儿，师傅他老人家今日宴请了四海八荒的神仙，我们去看看准备了什么好吃的，只许看，不许偷吃。蓬莱仙山的宴席，琼浆为酒，星辰作灯，四海八荒的神仙齐聚一堂，谈笑风生，仙乐飘渺，我却有些心不在焉。行云替我斟满一杯醉仙灵，低声道：怎么了？还在想那个凡人？我摇了摇头，端起酒杯一饮而尽。酒液清冽，却压不住心底那块空洞。我只是觉得好像有什么事没做完。行云还想说什么，大殿中央的水镜忽然亮起，司命星君手持沉符，面色凝重地走了出来。启禀天尊，诸位上神，凡间上京一带怨气冲天，已成炼狱。水镜中画面流转，曾经繁华的上京城如今被一层厚重的黑雾笼罩，城内瘟疫横行，白骨露野，城外大地震颤，裂开深不见底的沟壑，从中不断涌出低等的魔物，啃食着一切生灵。幸存的凡人面黄肌瘦，眼神麻木，如行尸走肉。整个凡间俨然一副末世景象。怎么会这样？有仙君惊呼：萧策虽有罪，但罪不及百姓，此等天罚未免太重了。司命星君叹了口气，目光若有若无地向我瞥来。并非天罚，上京之地乃是上古战场，地脉之下镇压着一头上古心魔。绵月上神在凡间历劫的10万年，以自身神力化为封印，方保得那一方水土10万年太平。如今上神历劫归来，神力尽撤，加之萧策为一己之私断神明之尾，以神魄之力强行续命，扰乱了生死轮回，怨气滋生，成了心魔最好的养料。封印已然破了，一时间大殿内所有神仙的目光都聚焦在我身上，有同情，有审视，也有一丝不易察的指责。东海龙王敖广是个直性子，站起身来，声如洪钟：绵月上神，此事因你而起，理应由你了结。凡间生灵何其无辜，你不能坐视不管。敖广，行云拍案而起，周身妖力激荡，一双狐狸俨然着怒火。你这话什么意思？我师妹为那方土地镇守10万年，换来的是什么？是烈火焚身，是断尾之痛。那些凡人恩将仇报，如今自食恶果，与我师妹何干？行云上神此言差矣。一名掌管律法的神君冷声道：绵月上神立的是情节，受的是凡人之苦，但镇守封印是天道赋予的职责，如今职责未了，岂能因私人恩怨而弃天下苍生？说得轻巧。行云冷笑：你怎不自己下去镇守？大殿之上，争吵声不绝于耳，他们的话像一根根针，扎在我刚刚结痂的伤口上。回到那个地方，一草一木都在提醒我那些屈辱和痛苦。我做不到。我猛地站起身，声音发颤：我不去。行云立刻挡在我身前，对着众神仙怒目：而是谁在逼他？就是与我青丘为敌。大殿瞬间安静下来，都住口！一道苍老而威严的声音响起。师父不知何时已站在殿上，他目光扫过众人，最后落在我身上，眼神复杂，有心疼，亦有决断。月儿，你过来。我走到他身边，师父轻轻拍了拍我的手，掌心温暖。为师知道你受了委屈，但司命星君说的没错，镇守心魔是你的宿命。他顿了顿，声音里带着一丝悠远的叹息。当初你打碎为师的玉壶，那壶中镇压的便是这心魔的一缕分神。你与他从那时起便结下了因果，让你下凡，名为受罚，实为让你去了结这段因果。只是为师未曾料到你会动了凡心，平添了这许多波折。原来如此，我所有的痛苦，所有的挣扎，从一开始就是被安排好的命运。师父，我抬头看他，眼中酸涩。若是我不去呢？师父沉默良久，缓缓道：心魔若彻底出世，3界都将遭殃，届时蓬莱也未必能幸免。到那时，你所珍视的一切，你的师兄、为师，这片你从小长大的仙山，都可能化为乌有。他看着我的眼睛，一字一句道：月儿，这不是选择，是责任。你如今已是上神，当担起上神之责。3日后，我与行云重返人间。临行前，师父将他的法器竟是琉璃瓶交给我。心魔以怨为食，凡兵神器伤不了他根本，唯有净化其源头，方可将其重新封印。此瓶或可助你再次踏上上京的土地，已是物是人非。空气中弥漫着腐朽与绝望的气息，天空是诡异的暗红色，魔物在废墟中游荡。
行云在我身侧设下结界，隔绝了污秽之气。别怕，我陪你。他握住我的手，坚定地说道。我点了点头，心中却是一片冰冷。我们径直走向皇宫，这里是怨气最重的地方，也是封印的中心。曾经金碧辉煌的宫殿，如今断壁残垣，被黑色的藤蔓覆盖。正中央，那座我被施以火刑的祭坛，已经变成一个巨大的黑色漩涡，源源不断地向外喷涌着魔气。看来就是这里了。行云神色凝重，我却看向另一个方向，冷宫。那里有一股与心魔截然不同，却同样充满悲伤与执念的气息，在若有若无地牵引着我。师兄，你在此处布阵，我去就回。我陪你。不，我摇了摇头，那里的东西只有我能解决。行云看着我决绝的眼神，终究还是点了头。万事小心。我独自一人踏入了那座囚禁我8年的牢笼。冷宫里的一切都还维持着原样，只是蒙上了厚厚的灰尘。我走过那张冰冷的石床，抚过墙上自己刻下的道道划痕，心如止水。最终，我停在院中的那棵枯死的槐树下。当年我就是在这里，眼睁睁看着萧策用青冥剑刺穿我的小腹，那股执念的气息源头就在树下。我伸出手，神力涌动，地面缓缓裂开，一个由怨气凝结成的黑色光球浮了上来。光球里，一个模糊的婴孩影子在蜷缩着，发出无声的啼哭。他没有神智，只有最原始的痛苦和怨恨，恨那个亲手杀死他的父亲，也恨那个没能保护好他的母亲。他是我和萧策的孩子，那个被他称作孽障的灵胎。我的心像是被一只无形的手狠狠攥住，痛得无法呼吸。我所以为的放下，只是自欺欺人。这道伤疤一直埋在我的神魂最深处，从未愈合。对不起。我颤抖着伸出手，想要触摸那个光球。光球里的婴孩感受到了我的气息，怨气瞬间暴涨，猛地向我撞来。那股极致的冰冷与恨意穿透我的身体。我没有抵抗，我只是静静地抱着他，任由他的怨气侵蚀我的神魂。对不起，是娘没有保护好你，娘不该把你一个人留在这里。对不起。眼泪无声的滑落，滴在光球上，化作点点金光。怀里的怨气开始慢慢平复，那股刺骨的恨意渐渐化为无尽的委屈和依恋。婴孩的轮廓逐渐清晰，他睁开眼，那是一双像我又像萧策的眼睛。他伸出虚幻的小手，碰了碰我的脸。娘，一声微弱的呼唤在我的神识里响起，我再也忍不住，失声痛哭。我抱着他，将自己最纯净的神力毫无保留地渡给他，洗去他的怨恨，弥补他的魂魄。孩子，别怕了，去该去的地方吧。下一世定要投个好人家，有爱你的爹娘，平安喜乐，一生顺遂。光球越来越亮，最终化作一个纯净的灵体。他对我笑了笑，深深地看了我一眼，然后化作漫天光点，消散在天地间。我给他取了个名字，念儿，不为纪念，只为祭奠。祭奠那段早已死去的过往。孩子魂魄归于轮回的那一刻，我感到神魂一阵轻松，像是卸下了千斤重担，心口那块空了许久的洞仿佛被填补上了。我站起身，擦干眼泪，眼神恢复了清明与坚定。当我回到祭坛时，行云布下的阵法正在剧烈晃动，祭坛中心的黑色漩涡扩大了数倍，一头形如山岳、长着无数只眼睛的怪物正从里面缓缓爬出。它就是上古心魔。月儿。行云见我回来，松了口气。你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师兄。我摇了摇头，目光直视着那头心魔。我们开始吧。心魔显然也发现了我，他所有的眼睛都转向我，发出刺耳的尖笑。是你镇压了我10万年的气息，我要吃了你！无数条由魔气化作的触手铺天盖地地向我们袭来。行云祭出他的本命法宝九转天狐扇，扇出滔天烈焰，将触手尽数焚毁。孽障，休得张狂！我手持竟是琉璃瓶，口中默念法诀，琉璃瓶发出万丈霞光，一道道柔和的白光照射在心魔身上。啊！心魔发出痛苦的嘶吼，被白光照到的地方，黑气迅速消散，露出他丑陋腐烂的本体。他被激怒了，区区净化之光也想伤我。心魔张开巨口，猛地一吸，整个上京城的怨气、死气、晦气都化作滚滚洪流，被他吞入腹中。他的体型再次暴涨，气势比刚才强了数倍不止。没用的，只要这世间还有七情六欲，还有怨恨不甘，我就永生不灭。他狂笑着，一掌拍下，行云布下的阵法瞬间破碎。他闷哼一声，嘴角溢出一丝鲜血。师兄，我连忙扶住他。我没事。行云擦去血迹，眼神狠厉。这东西有点难缠，
我看着下方那些在魔气中挣扎的凡人魂魄，看着满目疮痍的大地，心中再无半分犹豫。我松开行云，独自飞向高空。月儿，你要做什么？行云的声音带着一丝惊慌。我回头对他笑了笑，那是我历劫归来后第一个发自内心的笑容。师兄，等我。我闭上眼，神魂与天地相连，身后8条尾巴缓缓舒展开来，而第9条尾巴的位置，一道由纯粹月华凝聚而成的虚影正在缓缓凝实。9尾归一，神格完整。这一刻，我才真正成为了绵月上神。我睁开眼，双眸化为璀璨的银色，周身散发着清冷而神圣的光辉，如同一轮真正的明月降临人间。以我神明，敕令天地，月华敬事。我的声音不大，却清晰地传遍了这片天地的每一个角落。无穷无尽的银色月光从我身上倾泻而下，温柔地洒满大地。月光所及之处，魔气消散，瘟疫退去，大地愈合，枯木逢春。那些被魔气侵蚀的魂魄，在月光中得到净化，安然归于轮回。不可能！心魔惊恐地尖叫，他庞大的身躯在月光中寸寸消解，化为虚无。我不会消失的。在它彻底消散的前一刻，我将竟是琉璃瓶抛了出去。琉璃瓶迎风渐长，化作一座水晶宝塔，将心魔最后的一丝本源收入其中，而后沉入地脉深处，化作新的封印。从此，此地再无心魔之患。做完这一切，我从空中缓缓落下，脸色有些苍白。行云立刻上前抱住我，你把自己的本源神力注入了封印。他声音发颤。无妨，我靠在他怀里，感到前所未有的平静，只是需要休养一阵子罢了。他将我抱得更紧了。我们回到了蓬莱仙山，我因为耗损了本源神力，被师父勒令闭关休养了3000年。这3000年里，行云日日守在我的洞府外，陪我说话，给我讲3界发生的趣事。出关那天，阳光正好，行云就站在洞口，穿着一身白衣，笑得比阳光还要灿烂。欢迎回来。后来我们一起去看过凡间，上京城早已在废墟上重建，换了新的国号，新的君王，百姓安居乐业，一片祥和。关于萧策，关于谢淑兰，关于那段持续了多年的恩怨，早已被淹没在历史的尘埃里，无人再提起。只有一些零星的民间传说里提到，很久以前京城曾有过一场大灾，最后是一位从天而降的月亮女神拯救了苍生。我和行云坐在云端，看着下方的人间烟火，在想什么？他问我。我侧过头，看着他映着晚霞的俊朗侧脸，忽然笑了。我在想，我说今晚的月色真美。